心却跳动在左边。没事儿，不就是睡了一晚上沙发吗？永远隔着情节，爱笑的可怜。一个人大晚上喝这么多酒干嘛呀？想陪着你向前走，真搞笑，好心当成驴肝肺。再关键我就是傻子。深深爱你的我，相信你会了解。哎，赵总，你没事吧？赵总，你别太伤心了。唉，原来赵总还有这样一段经历。那我呢？我这又算什么呢？怎么喝这么多？快进来。可言，你知道吗？赵总的经历比我曲折多了。赵总，你和赵总喝的？嗯。赵总太……陆明，陆明。可言。